韩森喜得古神之援，可还来不及高兴，便已遭到众人袭击，来不及多想，韩森握住水晶珠收了起来，就准备逃，可是却晚了，好几个恐怖的身影冲了过来，看清楚韩森之后，二话不说，直接出手就镇压了下来。冲在最前面的一位王者，身上水系的领域展开，直接就是一巴掌拍了下来。虽然不及古水神那般惊天，却也有着巨浪滔天之势。其他一些想要抢夺古神之源的强者，基本上也都是水系的王者。古水神的古神之源也就对水系有用，其他系别的强者根本得不到他的力量加持。韩森冷哼一声，本源水皇体发动，王者领域也随之展开，一拳向着那王者强者轰杀而去。王者领域交叠在一起，那位王者的三重领域却硬生生被韩森的一重领域镇压，直接破碎开来。韩森直接把他的王者领域轰碎，同时把那位王者的胸膛直接打穿。同样是水系，一般的王级强者与黄级族的皇体相比差太多了。那些冲过来想要抢夺古神之源的强者都是惊骇欲绝，连忙停住了身形，不敢再冲过来。韩森却直接展开了王者领域，直接向着他们杀了过去。片刻之间连斩三位王级强者，令众人都是又惊又怒。黄级族的本源水皇体果然霸道。一个声音传入韩森耳中，却见一人自血雨之中走，手中还打着一把雨伞，一股无形的压力也向着韩森镇压而来。千机伞，大道天的九头鸟。顿时有人惊呼出声，韩森的目光也向他望了过去，没有再追杀那些逃跑的家伙。那人走得不快，但是上百米的距离却是几步之间就已经走到了韩森面前百米之处，微微扬起了伞沿，目光穿过血红的暴风雨，看着韩森微微一笑。看到来人，韩森很清楚，这是一位恐怖的王者，而且很可能是半步神话。九头鸟停下了脚步，与韩森隔着血雨相望。十六皇子白衣，我没有认错吧？知道本皇子在此，你还敢？当真是胆量不小。韩森淡淡的说道，我们大道天的人胆子一向不小。说着九头鸟的眼神一冷，脸上的笑意收敛，留下古神之源滚蛋，否则就等着白皇为你收尸吧。狂妄。韩森故作愤怒之态，身上水系领域开启，向着九头鸟笼罩下去。水之领域把九头鸟笼罩在了其中，重重叠叠的水纹化为水环束缚住了九头鸟的身体。九头鸟却是没有动的，依然一动不动的打着雨伞站在那里，任由韩森的领域束缚住了他的身体。为何不动手？韩森皱眉问道。我怕出手太快，一下子就杀了你。虽然我不惧黄极族，不过终归是个麻烦。九头鸟淡淡的开口。韩森笑了起来，天下哪有急拿好处，又没有麻烦的好事，若是有的话，麻烦带上我一个。说的也是，虽然我大道天的人从不吃亏，不过这样的好事也找不到，也罢，为了古神之源，倒也不能怕麻烦。九头鸟也笑了起来，身上的剑光缠绕，瞬间把束缚着他的水纹割裂，一身剑光若隐若现。韩森的水之领域难以靠近他的身体，果然是半步神话。韩森的目光一凝，九头鸟一步步向着韩森走去，手中的雨伞垂下丝丝剑光，使王者领域如无物，距离韩森越来越近。本王为半步神话，你却只有王者一重领域，说起来有些欺负人，不过我大道天从不忌讳这些。九头鸟说着，手中雨伞猛地收拢起来，刺剑一般向着韩森刺了过去。那剑光看起来并不猛烈，可是却有着一种极其隐晦的剑意，让人有些捉摸不定。韩森的本源水皇体发动，以身化水，如同水龙一般向着九头鸟卷过去，眼看着就要卷到九头鸟身上。九头鸟手中作剑使用的雨伞却猛地张开，韩森所化的水龙顿时撞在了伞面之上，身体被弹了回来，漫天水浪在空中重新凝聚为人形，正准备要继续与九头鸟缠斗，却突然看到一道道隐晦的剑光绞杀下来，顿时把他的身体绞碎，片片水浪翻滚，想要重新聚为一体，可是不知道怎么了，那些水浪中间竟然像是隔了什么东西，怎么也无法重新凝聚起来。九头鸟打着伞笑道，本源水皇体不死不灭，确实是世间奇体，不过在我分天化日剑光之下，将你身体分而封之，杀不死你也可将你的身体分开封印万年。十六皇子，你还是老老实实的交出古神之源吧，别省得你我都麻烦。说话之间，九头鸟却是突然间眉头一皱，只见那些水流之中金光闪烁，每一滴水内都有一个金色的地纹闪动，无数的水滴汇聚一处，硬生生把依附于水滴之上的隐晦剑光完全撞碎，重新化为了人形。九头鸟惊讶地看着韩森，你身体之中竟然融合了那么多的地纹，这是如何做到的？韩森却不答话，身上地纹震颤，筋骨之内皆有大道之音震鸣，一拳向着九头鸟轰杀了过去。这一拳轰出，虽然未曾有力量释放而出，可是却引得天地齐鸣，万物皆随着地纹震颤隐隐与之呼应。九头鸟面露凝重之色，手中雨伞收拢，身上剑意凝聚，一剑向着韩森的拳头刺了过去。只是这一剑刺出，却全然不见剑光，金光乱颤，无数道剑光似是雨点般刺在韩森身上，可是却见金光乱颤，那些无形剑光竟然只能刺入肌肉之中半寸，就被闪烁的地纹弹了出去，拳雨伞撞击在一起，强大的半步神话却硬生生被韩森的拳头砸得倒飞了出去，那柄雨伞都给砸得弯曲如弓。韩森双腿爆发出无与伦比的力量，追逐着九头鸟凌空杀去，双拳连环轰出，那拳势如同海浪一般一重推一重，每一拳的威势都比前一拳更加恐怖。这是韩森观看了古水神的惊天水势之后与黄极惊天拳结合而生的拳法。九头鸟脸色数变，身法更是千变万化，可是无论他怎么变化，
在韩森一身地纹的震颤之下，整个天地都与之呼应，怎么也逃脱不掉韩森的锁定。拳头与雨伞不断的在空中撞击，只是数拳之间，一件王级之器就硬生生被韩森的拳头砸断。我去，你这是本源水皇体还是战神皇体？根本没有天理。九头鸟一边战斗一边大叫，他一个半步神话全力与韩森正面硬拼，竟然硬生生被韩森压制在了下风，骨头都被撞得咔嚓作响，几乎就要断掉。修斯等人远远的看着天空中的战斗，只见一道金色的身影疯狂轰击，把九头鸟打得四处乱飞，心中都是惊骇无比。皇极族不愧是三大上族之一，大到天的九头鸟虽然也很强悍，但是终究难以与皇极族的嫡系血脉抗衡。以王者一重领域压制半步神话的九头鸟，皇极族实在太可怕。九头鸟迟迟拿不下韩森，周围的吃瓜群众纷纷调侃大到天一族不如皇极族。九头鸟听到这些言论气得哇哇大叫，他是清楚的很，韩森的力量比他差很多，可是内地文之身太过可怕，天地之间的万物生机都与之呼应，韩森的每一拳都仿佛蕴含天地之理，远远超过了他本身的力量。老虎不发威，你当我是病猫？九头鸟被韩森一拳轰击在脸上，身体顿时翻飞出去，不由得大怒。只见他右臂一震，身上黑光涌动，双臂化为飞翼，身体也迅速膨胀，化为了一只黑色的怪鸟。那怪鸟身似墨云，生有九头，鸟目之中孕育金色雷电，爪子上更是雷电相随，双翼一震，烽火冲霄而动，如同毁灭天地的惊世魔鸟。眼看着韩森又是一拳如惊天巨浪般轰来，九头鸟怪叫一声，鸟鸣之声穿杯裂石，几乎可以撕裂天地，一只鸟爪也随之探出，如同鬼魅般迎向了韩森的拳头。拳与爪交击，韩森被震得向后滑去，那九头鸟也是拍打着翅膀升空而起，九只鸟头怪叫不停，眼中的雷电噼啪作响。韩森正欲再次冲上去，却见那九头鸟凌空盘坐，九只鸟头同时发出古怪的音节，似是一尊古魔在念经。随着那禅音之声，诡异的黑色领域也笼罩了下来。韩森逆行而上，却见四面八方的黑域笼罩而来，刹那间把他的身体困于黑暗之中。韩森一拳轰击在了黑暗之上，却似打在了铁板上面一般，震得他手臂发麻，却未能撼动那一片黑暗。黑暗凝聚为诡异的石板，把韩森四周的空间都给封闭了起来，把他困在了一个四四方方的窄小空间之内。韩森一拳一拳打在四周的黑色石板之上，只见地纹闪烁，黑色石板却没有被轰碎，只有黑色的魔纹在石板上面闪烁。天上九头鸟，地狱镇魔关，任你地纹之体如何强横，也逃不出我的镇魔关领域镇压。九头鸟的声音传入韩森耳中，韩森看到石板上面浮现出的魔纹竟然化为了鸟头的模样，再对着他怪叫。修斯等观战之人只看到韩森被一个黑色石棺镇压了起来，那黑色石棺造型诡异，棺盖是一尊九头怪鸟，九个鸟头分别镇压九方，将石棺死死镇压。棺身之上魔气涌动，任由韩森怎么轰击，那魔棺依然纹丝不动。韩森双拳连续轰击，却始终无法将镇魔棺打碎。石板之上的魔纹闪动，化为一个鸟头，邪异的鸟目盯着韩森，嘿嘿怪笑，不用白费力气，我这镇魔棺领域可镇诸天神魔，就算是神话强者来了也打不破此关，你现在交出武神之源还来得及，否则镇魔关坠入无尽魔渊，那时候就算我想放你出来也不可能了。韩森却不理他，一拳接一拳的轰击在镇魔关之上，可是却没有太大的用处，强大的力量轰击在魔关壁上，顿时被一股如魔渊一般的力量吸收，无法伤及魔关半分。韩森召唤出紫蝶神铜镜，仔细观看那魔关，只见魔关并非实质，而是一种来自魔渊的力量凝聚而成，与那诡异的魔渊世界相连，正自缓缓由现世向着魔渊世界滑去。整个镇魔关上的魔气越来越深，九只鸟嘴之内不停地喷吐着魔气，眼中放射着魔光，似乎是在为魔关引路。魔关缓缓遁向黑暗的虚无之中，似乎可以看到一条条黑暗所化的触手拉着魔关前行。就如同九头鸟所说，若是真的遁入那黑暗魔渊一般的虚无之中，恐怕就算神话强者也难以杀出。十六皇子，你是天纵之姿，又得帝文护佑，将来的成就不可限量，何苦为了一个古神之源丢了性命？大好世界，无数美女还有那皇极族之主的地位等待着你，丢了性命实在不值得。魔关壁上不断地浮现出鸟头，对着韩森嘎嘎怪叫。韩森听得心烦，一拳打过去，那鸟头却引入关壁之内不见，而韩森的力量却被魔关吸收。韩森脑中念头急转，这魔关领域实在古怪的，恐怕不是寻常力量可破。地纹之体固然强悍，可是地纹只是与我的血肉结合，并非被我控制，所以不可能把地纹的力量打出去，想要依靠地纹的力量打破魔关领域几乎不可能。九头鸟，我若被葬入魔渊，对你来说没有任何好处，你不但拿不到古神之源，还会被皇极族列为头号敌人，必杀之而后快。韩森连忙开口，别人怕你们皇极族，我大道天却不怕，所以你还是老老实实交出古神之源，否则就等着被葬入魔渊吧。皇极族的名头在我这里不好用。九头鸟冷笑，韩森神色不动，若非有太上族作为靠山，大道天恐怕也不敢与我皇极族为敌吧。你可要考虑清楚，我身负万千帝纹，是皇极族从古至今未有之奇才，深得皇父器重，若是真的被你葬入魔渊，你猜我父皇会怎么做？还是你认为太上族会因为你和我们皇极族全面开战？九头鸟沉吟了一下才冷哼，少说废话，交出古神之源就饶你不死，否则就算是你那个白皇老子来了，
今天你也必定深造魔渊。我这人从小脾气就不好，吃软不吃硬，你如此威逼，就算我深入魔渊，也绝不会把古神之源给你。韩森顿了顿又说道，不过你若肯与我打一个赌，我若输了就心甘情愿把古神之源给你。九头鸟皱眉，你要如何赌法？你以镇魔关困住，这不算什么本事，你我站在原地，谁也不许躲闪，你打我一拳，我打你一拳，谁先移动身体就算谁输，这才是真爷们纯汉子。若是我输了，就双手把古神之源奉上。韩森提出自己的想法，九头鸟的眼睛一闪，一脸不屑，你有帝文之体，肉体力量比我这半部神话还要强，我为何要与你赌？我不用帝文力量，若是使用帝文力量，就算我输。韩森再次开口，此言当真。九头鸟目光闪烁，盯着韩森问道，我以白皇之名发誓，若是我不信守承诺，就让白皇不得好死。韩森一副信誓旦旦。九头鸟听到韩森竟然用白皇之名起誓，顿时相信了几分，不过他生性多疑，眨了眨眼睛笑道，我同意打赌，不过不能使用一把，而且我要先打，若是你先移动或者使用帝文力量，就算是你输。韩森顿时脸色一变，使用一宝应该很正常吧？九头鸟顿时冷笑起来，使用一宝比使用领域更加不堪，既然你不服我的镇魔关领域，又如何能够使用一宝？韩森的脸色变幻不定，快点决定赌与不赌，镇魔关马上就要遁入魔渊，再不决定你就等着埋身魔渊吧。九头鸟冷笑，好，我答应你，不过我要先打。韩森看着忽明忽暗就要被拉入魔渊的镇魔关，咬牙开口，不行，必须由我先打。九头鸟一口否决，韩森的脸色变幻不定，许久没有说话，可是那恐怖的魔气已经透入镇魔关，令关体产生了扭曲，黑暗魔气如同触手一般钻进了关中，向着韩森身上纠缠而去。好，就这么定了。眼看那触手一般的黑暗魔气就要蔓延到身上，韩森立刻大叫。韩森被镇魔关困住，迫不得已提出和九头鸟打赌。此时听到韩森妥协的九头鸟怪笑一声，那就这么定了。随即将镇魔关的棺盖打开，韩森顿时从那棺材里面冲了出来，落在海面之上，看着九头鸟，我就站在这水面之上，随便你用什么力量，若是我脚下的水面产生波动，就算是我输。九头鸟见韩森这么干脆，也落了下来，从九头魔鸟状恢复了类似于人类的身体，笑道，不愧是黄极族的皇子，倒也算言而有信，我不知道你们大道天守不守信，我们黄极族却是向来说一不二。韩森淡淡的回道。九头鸟笑了笑，你不必使用激将法，道义有道，只要你信守承诺，我九头鸟绝不会破坏规矩。好，你出手吧。韩森站在海面上一动不动，既然如此，那我就不客气了。九头鸟的一双眼睛在韩森身上打量，却并没有立刻出手。按照道理来说，他只要不使用帝文力量，就绝不是自己的对手，想要令他的身体移动并不难，但他毕竟是黄极族的皇子，九头鸟不敢大意，在思索要用什么样的手段才能够把韩森一击击退。怎么这么久不动手，你一个半步神话还怕我不成？韩森笑了起来。九头鸟撇了撇嘴，我说过激将法对我没用。说罢，九头鸟又在韩森身上打量了片刻，他的本源水皇体激进不死不灭，就算我把他的身体轰碎，他也完全可以做到双脚不动，如此一来，我这一击之力再怎么强横，对他也没有什么用处。思及至此，九头鸟心中就有了主意，挥拳就要动手。慢着，韩森却突然间伸手阻止了九头鸟，怎么想反悔？九头鸟眯起眼睛盯着韩森，韩森笑道，我有什么好反悔，不过你出手之前，我们要先把条件谈好。我输了交出古神之源，这没问题。你输了又当如何呢？若是不说清楚，回头你输了之后撒泼耍赖，硬要再夺我的古神之源，我也不能把你怎么样。我若输，绝不会再打古神之源的主意。就算你把古神之源丢在地上，我九头鸟大爷也不屑于去捡。九头鸟一脸傲然，爽快，那就来吧。韩森的本源水皇体发动，整个人都化为水状，站在海面上，像是与大海连成了一体似的。想要靠本源水皇体取胜，那你就打错主意了。九头鸟冷哼一声，手掌慢慢抬了起来。一股黑色的魔气在他的手掌之上凝聚，渐渐演化成了一个黑洞。九头鸟对着韩森一拳轰了过来，空间顿时发现阵阵的嗡鸣，一个黑洞出现在了韩森面前，内中生出恐怖的吸力，把四周的一切都吸去。韩森自然首当其冲，被那黑洞的力量拉扯着身体，水一般的身体不断的波动摇曳，好像随时都会有水流破体而出，飞向那黑洞似的。九头鸟这一击没有直接攻击韩森的身体，破坏力也不强，但是却会持续对韩森的身体起作用，直到把他的身体吸入黑洞之中。因为九头鸟的力量比韩森强，韩森的身体一定会被黑洞吸引，这几乎是必胜之机。韩森神色不变，站在那里一动不动，身上的水光波动，可是却始终没有被黑洞吸进去。九头鸟顿时皱起了眉头，他这一击的力量绝对超过了韩森，除非韩森使用帝文力量，否则应该不可能抗拒黑洞的吸力才对。可是现在韩森完全不为所动，也没有使用帝文力量，让九头鸟很是疑惑，目光在韩森身上不停地打，也没有发现韩森使用帝文或者一本。韩森却是心中暗想，他提出这样的赌约，自然是有了必胜的把握，否则又怎么会冒险打赌？九头鸟看不到韩森的身体有什么异常之处，并不代表韩森没有使用手段。
韩森之前提出这样的赌约，是因为他刚刚得到的兽魂银翼蛟龙，王级一种兽魂银翼蛟龙，领域型。银翼蛟龙的水系领域名为蛟龙领域，龙为水之魂，蛟为海之魄。若是在水中使用蛟龙领域，就可以与水融为一体，成为大海的一部分。站在大海之上，就等于是借助了整个大海的水之力量。虽然这种力量不是由自身控制，但是九头鸟想要动摇自己，就必须拥有动摇整个大海的力量。九头鸟连连催动黑洞，可是却始终没有能够令韩森的身体移动，脸色不由得变了。远处的修斯等人也是看得目瞪口呆，不知道韩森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以九头鸟的力量，竟然没有办法让他移动分毫。九头鸟，你还要继续下去吗？韩森撇了撇嘴，九头鸟冷哼一声，挥手间那黑洞就消散开来。他也站在了海面之上，看着韩森，来吧，你若能让我移动半步，便算是我输了。若是不能让我移动，下一击就又轮到我。今天定要决出个胜负的，那我就不客气。韩森说罢，忽然间召唤出双翼，猛地一拍双翼，直接瞬移逃向远方。九头鸟微微一怔，看到韩森已经快要消失在他的视线中，顿时勃然大怒，破空化为九头魔鸟，转眼就已经追到了韩森身后，怒喝：好不要脸的黄极族，连你副白黄的脸都不要了吗？你输了。韩森却突然停下来，转身看向一脸愤怒的九头鸟，笑道：你说什么屁话？九头鸟突然神色一怔，脸色变得一会青一会白，终于明白自己被韩森算计。他追也是输，不追也是输，老早就已经被韩森算计了。这其实算不得阴谋，而是阳谋。因为韩森让九头鸟先出手，九头鸟实际上是有机会赢他的，九头鸟也是因此才会同意这个赌约。可是因为韩木有蛟龙领域，让九头鸟没有能够抓住机会，在他收手之时，实际上就已经败了。我现在可以走了吗？韩森笑盈盈地看着九头鸟，不要再让我看到。九头鸟脸色一变，随后恨恨地骂了一句，也不理会韩森的反应，直接破空而去。韩森微微有些意外，没想到九头鸟竟然会这么信守承诺，不过也算是一件好事。蛟龙领域虽然可以借助水之力，不过若是身体被封入镇魔关，失去了与大海的联系，依然会被拉入魔渊。眼看九头鸟离开，韩森也没有犹豫，直接飞身而起，向着半星湾的方向而去。如果静夫人没有离开的话，应该还在那里。现在想要打古神之源主意的强者太多，有静夫人在身边，应该就没有人再敢打古神之源的主意。可才飞出去几百里，突然间感觉空中雷音滚滚，一尊魔神般的巨人立于云端，一只大手向他拍了过来，大手缓缓镇压下来，仿佛整个空间都被压缩了一般，连空气都变得如同钢板。韩森的身体竟然连空气都难以撕裂，自然也就没有办法移动身体了。神话强者，韩森心中一寒，正准备要拼命，却突然只见一道剑光破空而至，刹那间刺穿了那只大手。云端巨人惨叫一声，收回手掌，目光如同两道神光一般望向远处。只见一个端庄的美妇人踏步而来，身边悬浮着一枚青色的剑丸。静夫人，韩森心中一喜，那神魔一般的巨人恨恨地瞪了一眼静夫人，转身消失不见，显然是对于静夫人十分忌惮，不愿意与他为敌。想不到古水神竟然真的选择了你。静夫人来到韩森面前，看了一眼韩森握在手中的古神之源，说道：你带我来这里不就是为了他吗？韩森笑道：只是碰碰运气而已，本来对你也没有太大的期望，没想到你能成功。静夫人一脸平淡。韩森摸了摸鼻子，看了看脚下血色的大海。静夫人似是知道韩森在想什么，依然用那么不咸不淡的口气说道：黄极族的舰队已经到达，很快就会接收附近几个受到古水神精血洗礼的星域。韩森这才知道静夫人来这里主要目的并不是为了古神之源，真正的目的是这一片被古水神的生命精血浇灌过的星域。有了这一场生命之雨洗礼，原本的原始生命星球会进入大进化时代，许多原本没有诞生生命的星球也会在古水神的生命精血滋养之下诞生生灵。而且因为这里的水域都是来自古水神的血液，蕴含着无比庞大的生机，以后定然可以诞生大量的恐怖异种，这才是黄极族最需要的。相比之下，古神之源反而没有那么的重要，顶多是用来培养一个水系的高手，与这片星域的价值不可同日而语。韩森跟着静夫人回到战舰上的时候，就看到了黄极族的舰队正在分成队列进驻附近的星球，血麒麟就在战舰上。让韩森有些吃惊的是，他竟然乖乖地等在房间内，没有像韩森想象中的那般爆发凶性。血麒麟看到静夫人的时候，明显露出了一丝畏惧和敌意。韩森大概也猜得出来，他被古水神移到小岛之后，血麒麟肯定不会听从静夫人的命令。静夫人应该是使了什么手段，才会让血麒麟乖乖地回到战舰上面。这个女人心机和手段都很厉害，只是不知道她到底打了什么主意，为什么没有把我假冒白衣的事情报告上去。韩森抚摸着小指上的戒指，心中暗自沉思，最大的可能性就是与这枚戒指有关，可是他又没有逼迫我把戒指交出去，这到底是为什么呢？一时间也想不明白，韩森只能暂时放在一旁。回到自己的房间内，韩森把那枚银翼蛟龙珠拿了出来，直接吞入腹中，将其炼化。公爵基因加一，公爵基因加一，公爵基因增加的声音不断在韩森脑海中响起，竟然整整加了10点公爵基因，相当于一次性炼化了10块公爵级的一种基因，能够多弄几块王级一种基因，我的基因物语就不愁晋升了。韩森又喜又愁。几天后，静夫人带着韩森回到了帝皇之国，就径直离开，也没有对韩森说什么。
韩森一脸无奈，只好带着血麒麟回到了水域星。刚回到蓝海星便找上门来，脸色显得很不好看。白毅，你是不是忘记了什么？他没有直接说什么事，也是因为心中有些怀疑韩森的真假。上个月9号嘛，我记得。不过靖夫人硬要拉我去做事，我也没办法。韩森敷衍了几句，心中却是暗道，还好有宝这个小间谍通风报信，你记得就好。现在错过了时间，我们还得再等两个月，这两个月你最好老老实实的，再别给我惹什么麻烦。蓝海星说完转身就走，似是懒得多看韩森一眼，因为还不清楚靖夫人到底想要干什么。韩森不敢再有什么大动作，就在水域星的海里面寻找公爵极翼种，准备补充一下自己的公爵基因。很快，海底一只巨大的海螺引起了韩森的注意。那海螺的螺壳有100多米高，呈现出黑灰的颜色，看起来就像是一座小山似的。从螺壳的下面伸展出了白色的螺群，正在海沙上面慢慢的爬动。感应到韩森和血麒麟接近，小山一样的海螺顿时警惕起来。群肉摆动之间，只见蓝色的光华涌动而出，化为了一个笼罩千里方圆的领域，把韩森和血麒麟都罩了进去。血麒麟顿时被激怒，身上血煞之气爆发，向着海螺扑了过去。也不知道海螺的领域有什么用，并没有对血麒麟和韩森产生影响。血麒麟带着血煞之气直接扑到了海螺的身前，海螺的白肉一缩，顿时收缩进了螺壳之内。血麒麟的爪子抓在螺壳之上，竟然只抓出了一些细痕。血麒麟怒吼咆哮，不停地挥舞爪牙，想要把螺壳击碎，可是每次只能在上面留下几道不算深的爪痕。对于百米高的螺壳来说，那些爪痕根本不算什么。王级一种啊，韩森心中一喜，有这样坚硬的螺壳，那只海螺肯定是王级无疑。不过看它的损样，应该是王级当中比较弱的一种。血麒麟又抓了几下，结果能够留下的爪痕越来越淡。韩森看得一脸疑惑，当即拔出鬼牙刀，狠狠一刀斩在螺壳上面，可并没有什么卵用，比起血麒麟还不如。韩森微微皱眉，又拔出了定破雷神刺，带着雷电刺向了海螺壳，想要把它给电麻了，再趁机把它的身体翻过来，从下面的口子直接杀死它。可是定破雷神刺的雷电在螺壳上面跳动，却没有能够传进螺壳之内。不对啊，这家伙顶多也就是两三重领域的模样，螺壳怎么可能这么硬？连血麒麟的全力一击也只能留下很浅的伤痕，难道是他的领域有问题？看着四周无处不在的蓝光领域，韩森心中一动，带着血麒麟暂时远去，躲在一块巨大的海底岩石后面，召唤出紫蝶神铜镜，远远的观望那只海螺。海螺等了好一会儿，感应到周围没有危险后，才渐渐探出身体，四下里面观望了一会儿，没有发现韩森和血麒麟之后，才收敛了他的蓝光领域。韩森见状，把咒语召唤了出来，化为狙击枪握在手中，瞄准了远处的海螺，没有犹豫，直接扣动了扳机，一颗子弹顿时喷出了枪膛，破开海水，无声无息撞击在海螺壳上面，顿时把海螺壳打穿了一个小洞，令那只海螺身体颤抖了一下，飞快地展开了蓝光领域，白肉随后缩回了海螺壳内。果然如此，韩森心中一喜，现在已经可以确定，螺壳之前那么坚硬，应该就是蓝光领域的能力，与螺壳本身的关系不大。韩森意外发现王级海螺，却破不开对方的防御，只能无奈潜伏，寻找机会。此时那只海螺因为有了前车之鉴，一直不肯露头，好几个小时之后，才重新从海螺内露出了白肉。不过这一次，他没有把蓝光领域收起来，而是开着蓝光领域向着深海之中爬去。韩森连忙开启紫蝶神铜镜，远远的跟踪上去。很快在罗海从一片海底山脉中穿过时，突然不见了踪影。发现不对劲的韩森连忙绕过去看了一眼，却发现山后面竟然没有了那只王级海螺的影子。当即开启神铜镜和洞玄气场，一边观看海螺残留的粒子，一边回溯那些山石的过往。很快在一处海沟山壁发现了海螺的气息粒子残留物，那只海螺竟然还能变换身体大小，怎么之前他没有使用这种能力？韩森顿时明白过来，他竟然被一只海螺阴了一把。血麒麟，进去看看他在里面干什么。先不要打草惊蛇，韩森不擅长身体收缩之术，血麒麟却是这方面的专家，他的身体可大可小。血麒麟吼一声，身体一抖，血肉骨骼收缩，顿时缩小了一圈，连续抖了几下，就变成了一只玩具式的血色小兽，向着内洞内爬了过去。韩森就在外面等着，目光四下里打量，发现这里的地形竟是玄门秘术之中提到的九宫连环，这可是大凶之地啊。就在韩森惊讶时，一条大电鳗突然从远处山峰游了过来，又是一只王级异种。韩森暗自皱眉，感觉这事情有些不太寻常。要知道白毅早已经把水域星搜刮干净，连蓝海星都懒得带人出来猎杀异种，现在竟然连续撞上了两只王级异种，而且还是在同一个地方，显然这其中很有问题。想到这里，韩森直接拔出定破雷神刺，向着那条王级的大电鳗冲了过去。管他有什么问题，反正现在整个水域星都是自己，先杀了再说。本源水皇体发动，双重水之领域全部打开，韩森如同一般水中游龙般向着大电鳗冲了过去，手中的定破雷神刺上面闪烁着恐怖的银色雷电，发出噼啪的声响，一道道水纹束缚在大电鳗身上，对他的身体形成了有效的束缚作用，让他的游动速度明显慢了下来，如同陷入了泥沼之中。正在韩森心中暗喜之时，却突然看到大电鳗身上雷光爆发，化为了一个恐怖的雷电领域，与韩森的领域重合，密密麻麻的雷电直接降临在韩森身上，顿时把韩森电的全身毛发都竖了起来，身体也不停地抖动，韩森全身像是焦炭一般被弹飞了出来，在海底滑出老远才停下来。
感觉连舌头根都在发麻。纯粹的攻击型领域太可怕，还有雷电的麻痹效果，至少是六重领域的王级。这条大电鳗不好对付。韩森刚从站稳脚跟，就看到那条大电鳗怒气冲冲向他这边又冲了过来，雷电领域笼罩下来。同时他的口中还喷射着雷电链，韩森连忙使用水遁之术躲开了雷电领域和那些雷电链。好在他拥有双重水之领域，在水中的速度比那条大电鳗还要快，否则再被电几下，就算身体顶得住，那滋味也不好受。甩开大电鳗之后，韩森召唤出了咒语双枪，连续对着那条大电鳗射击，子弹射入雷电领域，受到了很大的影响，又被大电鳗口中的雷电一喷，大部分子弹都被电得炸裂开来。不过还是有一两发击中了大电鳗的鳞片，顿时看到鳞片上出现了一些光符，正是韩森自创的乌龟术。很快乌龟术就发生了效果，又中了几枪之后，大鱼鳗的速度越来越慢，只是身上的雷电力量还是那么凶猛。雷电领域笼罩之地，韩森也不愿意随便闯进去，咒语化为狙击枪，对着大电鳗就是一枪，把他的鳞片撕裂出了一道伤口，紫色的绝牙之力顿时在伤口上面蔓延。韩森自身的力量没有晋升到王级，本源水皇体也只有一重领域，杀死一条六重领域的王级异种并没有那么简单。好在电鳗中了乌龟术，怎么也追不上韩森，被韩森带着在海底溜弯，不时给他来上一枪，绝牙之力把伤口越撕越大。随着王血的流失，电鳗的领域力量也渐渐削弱。系统提示：猎杀王级异种电球，发现一种基因。韩森看着那条大电鳗的尸体沉落海底，脑海中也响起了猎杀的声音，可惜没有获得兽魂。电系的兽魂应该会有很强大的威力吧。韩森游到了电鳗的尸体旁边，把他的一种基因挖了出来，随后把幻影女王蜂召唤出来，让他在那里吞吃大电鳗的尸体。韩森把那根一种基因电骨给吞了下去，直接使用吞噬术将其炼化。很快韩森就感觉身体内出现麻麻的感觉，好像所有细胞都被通了电似的，自身不受控制的颤抖了起来。当完全吞噬炼化了雷骨之后，公爵基因已经达到了84点，再杀两只王级异种应该就可以达到满值了，到时候就直接打开基因物语的第一道基因锁。韩森正暗自盘算之时，却听到轰隆一声，山壁下的那个小洞口炸开了一大片，只见血麒麟的身体从中冲了出来，并且快速膨胀化为了平时大小。血麒麟口中满是鲜血涌动，身体的鳞片上也有很多伤痕，情况看起来非常不好。血麒麟才刚刚冲到韩森面前，就直接摔倒在海底的泥沙之中，挣扎了两下竟然没有能够站起来。他腿上的伤口很多，有一条腿已经折成了90度，伤口中流出来的血液都是一种黑色的污血，污血离开血麒麟的身体之后，竟然化为一只只黑色的小虫子，粘在血麒麟身上，啃咬他的伤口和鳞片。血麒麟这么凶残暴力的家伙，竟然也被咬得惨叫不止。韩森心一惊，血麒麟可是顶级半步神话异种，竟然被伤成这样，显然不是那只海螺能够做到的。不过现在也不是想那么多的时候，韩森握着定魄雷神刺，直接刺在了血麒麟的伤口处，那些黑色虫子被电得滋滋乱叫，一个个从伤口上掉落了下来。可是虫子除去之后，流出来的血依然还是会化为黑色的虫子。再这样下去，血麒麟的一身血气恐怕都要流光了。韩森仔细看那些芝麻粒大小的虫子，这才发现那竟然是一个个黑色的小海螺，连忙运转紫蝶神瞳镜，顿时看清楚了血麒麟身体内的情况。他全身的血肉之中都寄生了大量的黑色小海螺，密密麻麻的不知道有多少，看得韩森头皮发麻，恐怕用不了多久，血麒麟的身体就会被那些寄生小海螺给啃成一堆骨头。韩森正在思索要怎么救血麒麟，却见石壁坍塌之处有一个东西钻了出来，身体快速膨胀，赫然就是那只王级的大海螺。没等韩森有所反应，只见那洞中又有一只海螺钻了出来。不过这只海螺五颜六色，非常漂亮，螺壳透明如水晶，配合上那美丽的颜色，看起来十分讨喜。可是韩森看到那只美丽的海螺却是脸色一变，只看了一眼，韩森就已经肯定那是一只神话生物，绝对不是那只黑色石山一般的大海螺可比。扛起血麒麟转身就想要跑，可是却已经来不及了，四周的海域已经被五彩缤纷的领域所笼罩，韩森只感觉身体像是被粘胶粘在了地上一样，全身都动弹不得，一道道彩色的秩序链在空间中肆意交织转动。该死，这地方怎么会有神话生物，真是见鬼了。没有丝毫犹豫，直接开启了超级神灵体，身体瞬间化为透明的虚无光影，那些原本锁着韩森的彩色秩序链顿时失去了目标。韩森摆脱控制后，扛着血麒麟以最快的速度飞遁而去，即便是最弱的神话也不是现在的自己能够抗衡。彩色水晶海螺见韩森竟然在他的秩序链中穿梭自如，似是有些惊讶，身上的琉璃彩光一闪，那些秩序链化为一个七彩琉璃瓶，把韩森直接罩在了瓶子里。超级神灵体的力量被韩森运转到了极限，那诡异的力量注入血麒麟的身体，令血麒麟的身体也和韩森一样都化为了虚无的神灵状。韩森扛着血麒麟一头撞上了七彩琉璃瓶，像是鬼魂一般从七彩琉璃瓶中穿了出去，七彩琉璃瓶也没有能够阻挡住韩森。可是超级神灵体的持续时间本来就有限，现在又带着血麒麟一起逃遁，消耗更加巨大。冲出七彩琉璃瓶之后，韩森全力向着来时的方向逃遁而去，彩色水晶海螺却不慌不忙地追了上来，
一个个秩序链凝成的七彩琉璃瓶不断的照向韩森，开始韩森还能够冲过去，可是过了没多久，他的身体就有些支撑不住超级神灵体消耗。当韩森再次撞向七彩琉璃瓶的时候，感觉像是撞在了粘稠的液体中似的，好不容易才挣扎着冲过去。韩森知道这是超级神灵体已经快要支撑不住的信号，若是再继续下去，超级神灵体一旦彻底崩溃，以他自身的力量根本不可能冲破秩序链构成的琉璃瓶，怎么办？只能遁回庇护所了。我能遁回庇护所，可是这样一来，血麒麟就死定了。韩森心中百转千回，始终没有想到一个办法。神话级异种的速度也不是他能够摆脱的。韩森已经用尽了全力，可是在绝对的力量和速度面前，一切都没用。若非超级神灵体拥有万法不侵的特性，一个照面就已经被困死。韩森心焚似火，他自己怎么都能够逃得掉，可是血麒麟又怎么办？被韩森扛着的血麒麟身上还在不断的流血，好在超级神灵的力量注入他的体力，似是可以杀灭那些寄生的黑色小海螺，让血麒麟好过一些。可是现在最大的困境却是后面那两个大海螺，一个拥有神奇领域的王级，一个是真正的神话异种，就算使用了最强的超级神灵体，还是救不下血麒麟的这条命。与此同时，海底城内，宝正在和蓝海星一起吃饭，面前盘子里面的甜点已经被他吃了一半，脸色却突然一变，一下子从椅子上面跳了下来。宝，你怎么了？蓝海星疑惑地看着宝问道。肚子疼，我去一下洗手间。宝说着就抓了小红鸟跑出了客厅。蓝海星摇头轻笑，一脸的宠溺之色，他对宝十分喜爱，最近都让宝和他睡在一起。宝跑到了花园里，伸出一根手指放在嘴里咬过，将一滴血滴在小红鸟的额头上。小红鸟，那个笨笨的爸爸有麻烦，我的血会为你引路找到爸爸，快去救他。说着宝就把小红鸟抛向了天空，小红鸟双翼一展，顿时化为一道红色冲出了海底城，只是一闪就消失不见。韩森依然还在苦苦支撑，化为超级神灵的身体忽明忽暗，已经快要承受不住，随时可能退出超级神灵状态。身体再次撞在七彩玻璃瓶之上，却像是撞在了弹性十足的牛皮上面似的。韩森咬牙拼命地往前冲，硬生生从里面挤了出来，可是超级神灵体却已经坚持不住了，直接从神灵状态跌落了出来，让韩森重新化为了人类的血肉之躯。韩森已经尝试过使用超级神灵体的力量攻击彩色水晶海，却并没有太大的用处。超级神灵体对于力量的加持很高，也可以无视防御直接攻击要害。可是即便如此，想要跨越两个大等级重创神话异种还是办不到。又是一个七彩琉璃瓶照了下来，把韩森和血麒麟都照在了里面。韩森一拳轰在上面，拳头之内地纹流转，可是却没有能够损伤七彩琉璃瓶分毫，连续数拳砸在瓶壁之上，只听得拳音回荡，韩森的拳骨都快要撞碎，双拳之上鲜血淋漓，却没有能够把那七彩琉璃瓶打。只手遮天的力量轰击在七彩琉璃瓶的秩序链上，顿时被反震了。别说扯断秩序链，连让秩序链摇晃几下的力量都没有，只是轻微的颤了一下。血麒麟倒在地上，情况非常不好，但是依然发出凶厉的低吼，挣扎着想要爬起来和韩森一起轰击七彩琉璃瓶，可是挣扎了好几次，最后都又摔在了地上，嘴里面更是喷出了一大滩鲜血。眼见韩森和血麒麟受伤不轻，黑石海螺跟着彩色水晶海螺一起爬了过来，慢吞吞的并不着急。两只海螺爬到了七彩琉璃瓶的外面，隔着七彩琉璃瓶打量着里面的韩森和血麒麟。那只黑石海螺竟然露出极为人性化的表情，似是非常的轻蔑和不屑。彩色水晶海螺则用那双梦幻般的眼睛打量了韩森一眼，眼神一动，七彩琉璃瓶顿时缓缓收缩，压迫着韩森和血麒麟的身体挤在了一起。韩森和血麒麟被挤的脸都有些变形了。韩森已经在犹豫要不要带着血麒麟传送回庇护所试一试，就算被庇护所的力量排斥，也比背着瓶子直接挤成肉肠要强。彩色水晶海螺神色不动，一直催动琉璃瓶挤压韩森和血麒麟。那只黑石海螺就站在瓶子外面盯着韩森他们冷笑，身下白肉摆动，一片黑压压的东西冲了出来，赫然就是那些黑色小海螺。像是潮水一般的黑色小海螺围在琉璃瓶外面，密密麻麻的也不知道有多少，在海水中远远看去像是一片黑云。韩森看得头皮发麻，若是被瓶子给挤成肉酱，恐怕死了也不安生，尸体要被那些黑色小海螺分食。正在韩森咬牙准备要使用血脉命神经传送回庇护所时，一抹妖艳的红光在远处的海底升腾而起，刹那之后，一只通体燃烧着赤焰如同火凤凰般的火鸟飞遁而来，那一片妖异的红光正是他身上的火焰。黑石海螺和彩色水晶海螺也都看到了那只火凤凰，黑石海螺顿时吓得连连后退，身体一下子缩进了螺壳之中，身上绽放出蓝光领域。彩色水晶海螺却是软肉竖起，身上彩色的秩序链交织，化为巨大的水晶琉璃瓶，向着那只火凤凰身上照了过去。火凤凰顿时被照进了琉璃瓶中，黑色海螺这才又伸出头来，看到火凤凰被困住，兴奋地跳了起来。可是下一秒，只听火凤凰发出一声凤鸣之音，身上的赤色火焰爆着，坚硬无比的琉璃瓶竟然在那火焰之下被烧得融化为岩浆，大片大片的滴落下去。火凤凰双翼一震，琉璃瓶顿时四散裂开，碎片上面依然燃烧着烈焰，最后都被火焰融化成了赤红的液体。海底之中一团团火焰燃烧，看起来异常的妖异，又有一种震撼心灵的美感。
彩色水晶海螺剑种，身上的彩色秩序链更加疯狂舞动，又化为一尊诡异的琉璃瓶，向着火凤凰照了过去。火凤凰双翼一震，口中吐出一缕金红色的火焰，那火焰的直接穿透了彩色水晶海螺凝聚出的琉璃瓶，向着他的身上飞去。彩色水晶海螺顿时瞪大了眼睛，全部的力量都凝聚于他的彩色水晶螺壳上，肉体则飞快地缩了进去。那缕金红的火焰落在水晶螺壳上，并没有能够把螺壳烧穿，只是烧的水晶螺壳上面光彩流转，好像七色霞光一般。火凤凰看了韩森和血麒麟一眼，吐出了一口火焰，那火焰落在困着他们的琉璃瓶之上，顿时把琉璃瓶融化。韩森和血麒麟脱困而出，认出了小红鸟，心中又惊又喜。太阳金乌的尸体和鸟窝没有浪费，小红鸟双翼扇动，大片的火焰落在那彩色水晶海螺身上，恐怖的金红色火焰越来越烈，把整个螺壳都给包裹在了火焰之中。随着火焰的升腾，彩色的水晶螺壳都被烧成了金红色，上面的彩光越来越淡。韩森转目望去，只见黑石海螺正在悄悄地想要逃跑，立刻召唤出咒语，化为狙击枪，对着他的螺壳就是一枪。黑石海螺因为害怕引起火凤凰的注意，没敢使用领域，退得也很慢。此时被咒语的子弹打在螺壳上面，顿时把螺壳打穿，鲜血从弹孔中喷溅了出来。黑石海螺惨叫一声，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开启了他的蓝光领域，加快了速度想要逃走，还想跑。韩森直接追了上去，又是一枪向着黑石海螺打了过去。子弹经过了蓝光领域之后，打在黑石海螺身上，竟然直接穿进了之前打出的那个弹孔中，又是一片血花纷飞，鲜血似是泉水般从那个弹孔中喷了出来。黑石海螺的恢复能力强悍，可是那个弹孔却没有丝毫愈合的迹象，那个弹孔就似是原本就存在一般，根本无法愈合，那是咒语的力量永恒固化，被固化的伤口不可能再愈合，别说是黑石海螺，就算神话生物也未必能够打破永恒固化。韩森快速接近了黑石海螺，咒语化为双枪，不停地对着黑石海螺射击，每一发子弹都正中那个弹孔，打得黑石海螺王血喷溅不止。蓝光领域与螺壳结合之后产生了强大的防御系统，可是黑石海螺的血肉却并没有那种强大的防御力，再加上它的速度又不快，很难躲开子弹，不一会儿身上就中了很多枪，而且都是命中同一个部位。黑石海螺身子颤抖，肉群快速摆动，大片的飞云从它的肉群下面涌了出来，正是那些黑色小海螺。韩森身上地纹闪烁，那些黑色小海螺想要钻进韩森的毛孔之中，却被地纹直接震碎。黑石海螺逃不掉，释放出的黑色小海螺群也奈何不了韩森，身上不断的中枪，王血越流越多，紫色的绝牙之力在那伤口中不断蔓延，令他的伤越来越重。黑石海螺越爬越慢，蓝光领域也渐渐的衰弱下去。等蓝光领域一收，韩森手中的双枪火力全开，顿时把他的螺壳打得四分五裂，没有蓝光领域的力量庇护，螺壳并不算是十分坚硬。系统提示：猎杀王级一种斑山海螺，获得斑山海螺兽魂，发现一种基因。韩森不由得心中一喜，连忙去看斑山海螺是什么类型的兽魂。王级一种兽魂斑山海螺，领域型。韩森微微一怔，没想到竟然又得到了一个领域型的王级兽魂，也不知道是王级中的领域型兽魂比较多，还是他的运气使然。韩森召唤出了斑山海螺兽魂，想要试试看是什么样的领域。一片蓝光从韩森身上扩散出来，竟然与斑山海螺使用的蓝光领域一模一样，让韩森心中一喜，还想要深入研究一下这个蓝光领域到底有什么用时，却突然听到彩色水晶海螺那边传来滋滋怪叫之声。韩森连忙转头看过去，只见那只彩色水晶海螺已经快要被小红鸟的火焰烧熟，正自发疯似的逃窜。彩色水晶海螺无论怎么跑，螺壳上面的火焰却始终不灭，任它像是风火轮一般在海水和泥沙中翻滚，也难以令火焰熄灭。韩森心中狂喜，虽然知道小红鸟应该是成为了神话强者，不过他竟然能够把同样的神话一种逼到这种程度，足见他的可怕。而且小红鸟也只是刚刚晋升神话不久，应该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将来说不定能够成长为补水神一般的恐怖存在。小红鸟得意地发出一声鸟，正是向着彩壳水晶海螺追了过去。神话级彩色水晶海螺在小红鸟的火焰灼烧之下受伤不轻，眼见彩色水晶海螺要逃，韩森连忙跟了上去，口中还对着小红鸟大叫，给他留口气，最后一下让我来。很快等韩森追上去时，那只彩色水晶海螺已经倒在海底不动弹，螺壳内海水沸腾，血肉都已经发白，像是烧烤海螺一般。还有气吗？韩森拔出定阔雷神刺就冲了上去，这可是神话一种，说不定有机会出神话兽魂，虽然几率不高，可是万一出兽魂化那就赚大了。小红鸟身上的火焰收敛，落在韩森的肩膀上，小嘴对着彩色水晶海螺的身上一吸，那些金红色的火焰顿时被他吸回了腹中。韩森的定阔雷神刺直接对着那似乎已经烤熟的螺肉刺了过去，可是刺下去的感觉就像是钝刀子割牛筋，怎么刺都刺不进去。韩森凝聚全身的力量，连续刺了很多下，却始终没有能够刺穿血肉。随着彩色水晶海螺的生机渐渐熄灭，他的血肉也渐渐的晶体化，更加的刺不动。韩森心中那个郁闷，现成的便宜就在眼前，他竟然都捡不到。没过多时，彩色水晶海螺已经完全晶体化，他的全身上下每一寸都是一种基因，看起来就像是一尊彩色水晶艺术品。可惜了，彩色水晶海螺已经彻底死透了。
就在韩森一脸失望时，脑海突然传来系统提示，猎杀神话一种金币神罗，发现神话基因。韩森一瞬间感觉自己先是进入了天堂，又狠狠地摔进了地狱。猎杀他是拿到了，可是却没有出神话兽魂，怎么说也拿到了神话基因，已经是极大的收获了。韩森嘴上这么说，心中却还是不免有些遗憾。金币神罗的尸体被韩森带回了庇护所，没有生机的东西并不会受到庇护所排斥，与那太阳金乌幼体的尸体一样，血麒麟身体内的黑色小海螺都被清除了，伤的虽然很重，不过却没有生命危险，以他的生命力和恢复能力，补一补用不了多久就会痊愈。搬山海螺的血肉和剩下的电球血肉都让血麒麟吃了补身体，韩森咬了咬牙，把搬山海螺的一种基因也喂给了血麒麟，尽可能弥补他失去的气血。回到海底城的时候已经是两天后，血麒麟身上的伤已经看不出了，不过并没有完全恢复。血麒麟先被金币神罗重创，后面又被黑色小海螺入侵身体，本源伤得很重，除非有大量的资源进，否则想要完全恢复还得需要一段时间。韩森这两天在海底又转了转，没发现有其他的王级异种，也不知道那里为什么会有两只王级异种，而且还有一只金币海螺。韩森有心想要进入山洞里面探一探，可惜他不擅长身体收缩之术，那洞越往里面越小，最后就好似是针尖一般大小，韩森挖了好久也没有挖出什么，最后只能无奈的放弃，还是先带着血麒麟去地缘补一补吧。可是当他进入地缘之后，还是引起了不少人的注意，好不容易找到了一条主根地龙，却已经有人捷足先登了。韩森仔细一看，顿时嘴角微微上翘，露出一抹笑容，真是冤家路窄，竟然是剑心皇子。韩森也不犹豫，直接向着剑心皇子飞了过去。剑心皇子与几个骑士坐在那条主根地龙上，看到韩森飞过来，顿时脸色一变，我的好弟弟，你应该学过尊敬兄长的道理，这条主根地龙我要了，还不速速退去。韩森一边走向主根地龙一边说道。剑心皇子原本就对于韩森被镜夫人带走的事情十分恼火，此时听韩森这般说话更是大怒，尊敬兄长自是应该，不过就算我让给你，恐怕你也守不住，让了又有何用。其他那些皇子皇女都知道韩森被剑心皇子告发被抓去天行院的事情，以白毅的性格必然不会善罢甘休，都是一脸看好戏的表情，看来我这个做哥哥的真该好好教教你。韩森冷笑一声，直接凝聚全力，一记黄极惊天拳向着那龙头之上的剑心皇子等人轰了过去，拿下他们。剑心皇子有些畏惧韩森坐下的血麒麟，不敢亲自上前应战，只是冷喝了一声，他身后的四个骑士顿时冲了出来，其中有两位都是半步神话，以剑心皇子的实力和能耐，自然不可能在短时间内又收服一位半步神话骑士，拥有这么多的强大骑士主要还是得益于他母亲那一系的势力。眼前四个骑士冲过来两位，那两位半步神话骑士明显是冲着血麒麟而去，若是平时韩森就让血麒麟出手一战，可是现在血麒麟的伤势未愈，自然不能再让他出去，朗声笑道，都过来吧，今天就让我这个做哥哥的教教什么才是无敌黄极之道。说着黄极惊天拳的拳势把那四个骑士全部都卷了进去。白毅他疯了吗？一众皇子皇女都露出愕然之色，白毅是什么货色他们清楚得很，虽然他参悟了始祖石像，又得了帝文护佑，不过这些对于他的实力等级提升并不大，他的真正实力还是只有王者异宠领域，以他的实力加上本源水王体迎战一位半步神话骑士还有可能，现在竟然想要以一敌四，就有些太过自大，自取其辱，把他给我拿下。剑心皇子冷哼，白毅真是越来越狂了，不过就是侥幸参悟了始祖石像，又走运得了帝文护佑，就狂妄的不知道他自己是谁了。十九皇子冷哼，白灵霜也在附近同样是皱起了眉头，白毅此举确实有些过于狂妄，原本在韩森得到帝文护佑之后，白灵霜还在考虑要不要与他走近一些，甚至有结为联盟的意向，可是白毅现在的情况刚刚有一点起色，他竟然就如此狂妄自傲，想要拉拢白毅的心思就淡了几分，不怕神一样的对手，就怕猪一样的队友，像白毅这样狂妄冲动的暴躁性格迟早会惹出大麻烦。白灵霜先前还有些犹豫，现在却已经打算放弃，韩森却不管那么多，他只是按照白毅的性格行事，努力扮演白毅而已，更何况他本来就看剑心皇子不顺眼，正好借机好好教训教训他。黄极惊天拳的全力卷向了四位骑士，那两位半步神话不得不放弃冲向血麒麟的打算，先应付了韩森的这一拳再说，不过他们却不敢真的杀了韩森，只想要把韩森击退，在地缘之中杀生是大罪，但他们若只是杀了血麒麟，有剑心皇子的舅父天行院长在，顶多也就是关一些时日，未必会丢掉性命，可是若真的杀了白毅这个十六皇子，那就绝对必死无疑。韩森却不管那么多，黄极惊天拳被他运用到了极限，而且他的黄极惊天拳是融合了水之意志的黄极惊天拳，是观看古水神内惊天之势后改良了黄极惊天拳，此时施展出来全是如惊天巨浪，一浪一浪又一浪，一浪更比一浪强，竟然硬生生以一敌四，把四个骑士都给压得落在了下方。韩森以黄极惊天拳力压四位骑士，震惊众人，
此时剑心皇子、白灵霜、十九皇子等等诸多皇子皇女皆是一脸惊骇之色。只见韩森若雄霸宇宙星空的帝王一般，磅礴如海的权势镇压于星空之下，硬生生把那四位骑士打得步步后退，一个个发出惊天咆哮之音，刀剑枪拳的光芒不断爆发，却还是难以打破韩森的权势压制。在那如海如龙的权势之下，就算是半步神话级的骑士亦是深陷其中，似是怒海波涛中的一叶孤舟，远远无法与那天地之威相提并论。老十六竟然把黄级惊天拳练到了这种地步，十九皇子一脸不能置信之色，白灵霜也是一脸的愕然。论黄级惊天拳的威力，韩森不算最强的，但是那些比他强的都是八重九重甚至是半步神话级的皇子皇女，似韩森这般在王级一重领域就能够把黄级惊天拳发挥出如此威能，现在也只有他一个。而且韩森所练是最基础的黄级惊天拳，而其他皇子皇女修炼大多都是经过改良之后的进化版，就像白薇所练的黄级中烟拳威力就比基础的黄级惊天拳要强大很多。现在韩森使用的黄级惊天拳内中蕴含了水之意境，也算是黄级惊天拳的升级版了。而且这个升级版还是韩森自己创造，这才是白灵霜真正吃惊的原因，能够把黄级惊天拳改良成为自己的专属拳法，这样的才情和能力又怎么可能只是一个单纯头脑简单的家伙。白灵霜看着空中如同皇帝般镇压四位骑士的韩森，眼底露出复杂之色，剑心皇子更是看得咬牙切齿，他虽然年幼，不过依靠着母系一族的力量，在诸多皇子皇女之中也算是属于排得上名号的。似白毅这种声名狼藉的皇子，如今竟然以王级之身镇压他的四位骑士，实在让他心中难以接受。若是一般小族的半步神话就罢，可是他的那四位骑士都是出自黄级族内的大势力，两位半步神话虽然不是纯正的黄级族，但是也有一部分黄级血脉，实力之强就算是遇上一般的黄级族半步神话也有一战之力，未必就一定会输。可是如今两个半步神话和两个九重领域的王者与韩森一战，却被镇压的没有反击之力，剑心皇子自问做不到韩森这种程度，让他心中如同被蛇噬咬，难受的面孔都有些扭曲了。没想到十六弟竟然有此等实力，真是令人刮目相看。远处的地龙头顶，一个金袍男子盘膝而坐，淡淡的说道。在金袍男子身边的一个青甲男人冷哼，他是不是老十六还很难说，太子何必叫得那么亲热。四弟此言差，既然父皇能够容他，那他就一定是十六弟。太子笑道。四皇子冷笑一声，我看未必，老十六是什么德性你我都很清楚，他何来如此才情，且不说拳法意境，只是内以一敌四分而化之，将四位骑士玩弄于鼓掌之间的手段，就不是老十六那个头脑粗暴简单的家伙能够用出来。太子微微眯起眼睛看着大战中的韩森，谁知道呢，人心难测，也许我们以前都错看了十六弟。四皇子没有再说什么，只是冷哼一声，目光一直盯着如神如魔的韩森。此时韩森一拳镇压而下，轰在了一位半步神话级的骑士身上。黄级惊天拳经过了这么久的重重交叠，威力不知道被放大了多少倍，就算是半步神话级的强者也难以硬扛一击，被韩森一拳打碎了铠甲，胸骨都被打得凹陷下去，鲜血从那半步神话骑士口中狂喷而出，没有犹豫，下一秒韩森的身体已经降临在那坠落的骑士头顶，又是一拳镇压而下，犹如星河倒悬，恐怖的力量化为天河瀑布冲击而下。白毅，你敢杀我骑士，我必与你不死不休。剑心皇子双目血红，厉声尖叫，不敢。韩森淡漠的声音传来，可是那恐怖的黄级惊天拳却几乎是在同时轰击在那半步神话骑士的身上，那半步神话骑士全身的骨头经脉都被打寸断，身体顿时如同一滩烂泥似的瘫软下去。韩森一手抓住身体已经被废掉人却没有死的半步神话骑士，随手抛向了剑心皇子，如你所愿他还是活的。韩森淡然说道。白毅，我与你不死不休。剑心皇子接住骑士，发现已经是废人一个，连一种基因都被韩森打碎了，顿时又惊又怒，真是好人难做，你让我留他性命我就饶他不死，你竟然还不满意，让我这个做哥哥的真的很为难。韩森说着身形已经再次重启，剩下的三个骑士又惊又怒，想要逃跑，却发现在那一重重如同怒海波涛般的黄级惊天拳之下根本没有逃走的机会，一旦退避就会直接被那重重叠叠的澎湃权力击溃身体。可是他们不退，韩森却已经冲了过来，一道道权力重压而下，先是两个九重领域的王者，再是那个半步神话，皆被韩森数拳之间打废了身体，随手抛给了剑心皇子。诸多皇子皇女皆是心中一凛，韩森如此毫无顾忌的霸道手段，让他们不得不考虑以后在面对韩森时的态度。剑心皇子几乎快要把牙都给咬碎了，可是却终究没有敢对韩森出手，怨毒的瞪了韩森一眼，带着四位被打废的骑士转身而去。什么吗？剑心那家伙也太没有骨气了，竟然这样都忍了。十九皇子撇了撇嘴，就是这样才可怕。那个剑心也不简单，白苍浪不知道什么时候走了过来，叹气道，我们这一代真是黄级族最有希望也最悲剧的一代，太多出色的皇子皇女，如今又出了十六、十七、剑心这样的家伙，
以后都不会是安森的主，越乱才越好玩，否则就像是一滩死水，那就太无聊了。19皇子却是不以为意，众人看着韩森走上主根地龙，谁也没有再上前挑衅，连半步神话骑士都被镇压，一般的皇子皇女自问不是韩森对手，有能力镇压韩森的皇子皇女也不愿意再此刻出手。韩森带着血麒麟坐在主根地龙的头顶，其他皇子皇女也一一散去。等了几个小时光景，就见漫天黄叶泛光，主根地龙咆哮一声，向着地脉之中钻去，与韩森之前会过的小地龙不同，这条主根地龙极为粗大，一直向着地脉钻去，距离那团金色的地脉越来越近。以前韩森跟着白薇来的时候，看到的地脉就像是天空中的一轮金色太阳，而现在看到的地脉， 因为距离变近的缘故，已经大的无法想象。一条条黄金地气从地脉之中飞出，距离韩森和血麒麟非常近，韩森轻易就能够捕捉到好几条地气，将其引入体内炼化。血麒麟也在那里贪婪的吞噬地气，看起来精神好了许多。公爵基因加一，韩森吸收了30多缕地气之后， 突然听到脑海中响起了提示音，韩森微微一怔，取而又是大喜，原来这些地气也是一种基因嘛。上次来的时候，距离地脉太远，吸收的地气有限，没有能够凝聚出公爵基因。此时大量吸收地气，终于凝聚出了基因。韩森原本没有太大的动力，此时却是贪婪的吸收地气，又吸收了50多缕地气之后，果然又听到了公爵基因增加的提示音。如此一来，我就不用再去寻找一种， 只需要吸收地气，就可以获得足够多的公爵基因。韩森心中欢喜，就占据了这一条主根地龙，疯狂吞吸地气。主根地龙还未离开地脉，韩森的公爵基因就已经达到了100点的满值，又吸收了不少地气，却没有能够再令公爵基因增加。韩森选择以100点公爵基因打开了基因物语的第一道基因锁，过程十分顺利，与上一次晋升冰肌玉骨一模一样。基因物语 开启了第一道基因锁之后，与基因大宇宙的生物晋升星体差不多，100点公爵基因就此消失。韩森再次吸收地气，公爵基因果然又一次增加。等待主根地龙离开地脉回到地面的时候，韩森就又有了6点公爵基因，真是好东西。韩森心中欢喜，就霸占着这条主根地龙，哪里也不去了， 打算把自己的几种基因树的基因锁全部借助地气打开。与此同时，帝皇之国的极远之地，一座山峰立于虚无之中，远远看去好像有这么一座雄奇的大山。可是若真的向着山峰飞去，却发现那山峰却是虚无缥缈，无论怎么飞行，却始终无法靠近那座大山。那山就是帝皇之国三大奇山之一的吉山，有着无数恐怖的传说，许多强者因为探索吉山而陨落，其中不乏半步神话，甚至是神话级的强者，至今吉山的秘密还未被全部探索明白。吉山上有很多地方， 就算是白皇那般强者，也不敢轻易涉足。而此时，吉山左侧的一条山道之上，却有一个身如幽灵般的男人在一步步前行。他每往吉山之上走一步，就好像有一股无形的力量落在他的身上，令他的身体淡上一分。如今才只是走到半山腰，身体已经淡得透明，几乎就要消失了一般。 可是那男子却依然目光坚定地注视着吉山的山顶，一步步停地继续向着山顶前进。半山半天荡无极，一步引领一世界。那男子走到半山之时，只见在那半山的石壁之上，有着这么一句用血刻下的文字：“男子看一眼，便继续向着山顶走去，丝毫未曾在意。”传说这句话是当年黄吉族的七世祖所写，七世祖以神话之身走到此处，没有再继续前行，留下了这么一句话之后就转身而去。自此之后，由此处上吉山的黄吉族后人， 但凡跨过这里之人，皆命丧于吉山之上。到目前为止，只有一个例外，那位例外之人就是上一代的黄吉族之主宝皇。只是宝皇虽然跨过了这里，也没有死去，可是却对吉山的一切绝口不提，只说后辈子孙若是有幸从这里登上吉山之顶而不死，必定能够成就冠绝同代的无上之身。同一时间，遥远的星空之中，如同炼狱般的一种空间之内，许多来自不同种族的生物在监工的皮鞭抽打下，在四处都是烈火的地狱之中，用最原始的铁锹、凿子、铁锤等工具挖掘岩石。 那些岩石黑得如墨，没有一点光泽，光线照射在石头上面，都仿佛被吸收了一般。公爵级的强者握着铁锹，全力敲下去，石头上面火星崩射，也只砸开了一道浅痕而已。在这里，公爵侯爵都只是苦力一般的存在，而那些自爵伯爵都只能做一些简单的搬运工作。开凿出来的石头被运到了石场，被打磨成各种不同的石器。其中有一个神情寡淡的男人，拿着一支画笔， 在石料上面比划，在上面留下了许多的线条。似是在规划这些石料应该雕刻成什么模样。那些负责雕刻、打磨石料的贵族工人，却都满是羡慕地看着那个男人。在这贵族如狗的地狱门中，除非是地狱族的本族， 其他各族都是奴隶工一般的存在。即便是王级强者被抓来这里，也是做苦工的命。可是那个看起来有些弱不禁风，而且只有侯爵级修为的金族男子，竟然在短短几个月时间之内，受到了地狱族的重用，不但不需要再做那些辛苦的工作，还可以享用许多资源，连那些地狱族都对他另眼相看。 明月，你做的很不错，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做才能够更加有效率？地狱王眯着眼睛看着年轻男人问道。这个金族的男人让他有些好奇，一个外族的侯爵竟然在短短的几个月时间内被下属的地狱贵族连续推荐，最终来到他面前。明月闻言刚想回答，石场内却突然传来一声惊叫。明月皱眉望过去，只见一块大石被开凿出来，
石头的裂缝之中竟然流出了嫣红的液体，还散发着血腥的味道。附近的那些奴隶工都惊慌逃命，看着被吓得惊慌逃命的奴隶工，宁月微微皱眉，随后盯着那块黑色巨石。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这种事情，只是宁月来的这几个月时间就已经发生了三次这种事情。第一次挖出的黑石流血，里面冲出了一只通体血红的虫子，杀死了数以千计的奴隶工和监工，最后地狱王亲自出手才把那只血色的虫子斩杀。第二次挖出的黑石流血，但凡在那片区域附近的奴隶工都感染了一种可怕的毒死，哀嚎了十几天，全身都化为脓水而死，死者多达上万。第三次挖出的黑石流血，一柄绿色的小剑从里面飞了出来，直接贯穿了挖开飞石的公爵头颅，随后飞上天际消失不见。而眼前这颗是宁月见过的第四块流血黑石，正当宁月疑惑这次会是什么东西时，黑色巨石的裂缝之中突然伸出一双手，随后将黑色巨石撕裂成了两半。一个穿着妖异血色铠甲的女人从中走了出来，一双红色的眸子从正在惊慌逃跑的众多生物身上扫过。忽然间，那女人动如同一只来自地狱的妖魔，化为一团血影闪动，那血红的指甲所过之处不断的有生物惨叫倒下，鲜血如同泉水一般喷涌。片刻之间，就不知道有多少生灵被那双手掌撕裂，恐怖的气息袭来，地狱王和地狱族的诸多王者杀伐而来。一场惊天血战在这个地狱般的一种空间内展开，到处都是血，到处都是横七竖八的碎尸，整个一种空间之内几乎已经看不到活人，但也只是几乎而已。还有两个生命体散发着生机，一个是那身穿血色铠甲的妖异女，还有一个是地狱王。妖异女人的情况很不好，红色的眸子中闪烁着骇人的凶芒，身上的血色铠甲已经多处破损，上面还插着断剑残毛，胸口更是不知道被什么兵刃贯穿了一个血洞，全身都在流淌着鲜血，几乎已经无法站立。地狱王的情况也好不到那里去，一只犄角被斩断，还有一条腿也已经离他的身体而去，肚子被横着切开，肠子都流了出来，只是地狱王脸上却满是愤怒火焰。整个一种空间内的地狱族都已经被面前这个妖异的女人灭绝，除了他之外连一个活口都没有，我会让你不得好死。地狱王张开嘴巴吐出了一大口鲜血，鲜血之中竟然有一柄绿色的小剑，正是第三次挖出流血黑石之时破空而去的那一柄。妖异女人看到那柄绿色小剑，原来兄弟的眼神有些变了，似乎有着那么一丝的畏惧。地狱王抓起绿色小剑咆哮着冲向妖异女人，绿色小剑削向了他的脑袋，妖异女人一只手挡住了绿色小剑，另一只手抓向了地狱王的心脏，绿色小剑斩断了妖异女人的一只手，而妖异女人的手掌也抓爆了地狱王的心脏，绿色小剑掉落在了地上。地狱王的眼神慢慢涣散，可是在那生命之火即将熄灭的刹那，地狱王却回光返照似的爆发出最后的生命光辉，一双手死死地掐住了妖异女人的脖子，就要将她掐死时，一道绿光一闪，地狱王的脑袋毫无征兆被斩下。妖异女人微微一怔，抬头看着那个手中握着绿色小剑的单薄男子，她竟然没有发现这里还有活的生物，回忆了好一会儿才想起来，这个男人在他冲出黑石之时，就在那石场之中，本应该是他最先杀死的那些生物之一，可是他仔细去想的时候，竟然没想到杀死他的话，因为他太不起眼，好像当时就随手甩了一道血光，便没有再看。他竟然没有死。妖异女人上下打量着这个握着小剑面带微笑的男子，不知道为什么看到他的笑容，妖异女人竟然发自心底的想要跟着他一起笑，好像被他的笑容感染了一般。妖异女人看着宁月突然开口，你很不错，若与我结成契约，便可借用我的神话之力让你直接登顶神话，从今以后无往不利，称霸宇宙万族。宁月却是微笑不语，缓缓地走到了妖异女人面前。你不信我？妖异女人看着宁月的脸庞，虽然明知道此时应该警惕他，可是却忍不住被他的微笑融化，怎么也难以把他当成是敌人对待。信宁月一脸诚恳，妖异女人缓缓松了一口气，不知道为什么宁月说出来的话有种让人相信的力量，好像只要他说了，那就一定是发自内心的真心话。就在妖异女人长长松了一口气，张嘴想要说什么时，宁月手中的绿色小剑却已经斩下了他的脑袋，妖异女人的脑袋流落到一旁，血色的眸子至死依然盯着宁月，似是不能置信一般。宁月轻叹了一口声，我相信你可以给我带来强大的力量，可是那个人却不是只靠外力能够赢的，我必须自己一步一步走上去，才有可能重新站在他的面前。宁月擦拭着绿色小剑，脑海中却浮现出了那个男人的身影，眼神闪过一丝执着，瞬间又恢复了平静，淡然走向妖异女人和地狱王的尸身。就在宁月斩杀妖异女人后，韩森这边一直占据主根地龙吸收地气，经过一个多月的时间，韩森得到了500多点公爵基因，不过基因物语一共只能开启三道基因锁，就再也无法开启了。剩下的公爵基因被韩森用于开启冰肌玉和血脉命神经，冰肌玉骨也一样，开启三道基因锁之后就没有办法再继续开启。开启第一道基因锁相当于星体，开启第二道基因锁相当于天体，这第三道基因锁开启之后应该已经凌驾于天体之上，感觉上好像与天体有些不同，但是又说不出到底哪里不同。韩森仔细体会，觉得开启第三道基因锁之后其中似乎颇有奥妙，
在这一个多月中，另外一个收获就是洞玄经终于也突破到了公爵级，形成了属性之体。只是因为没有公爵基因，暂时还无法打破基因锁。而基因物语开启了三道基因锁之后，还是难以炼化吸收那些地纹，好像那些地纹已经与韩森的细胞血肉融为一体，再也无法分割。韩森还想要继续留在地缘之内，多吸收一些地气，把血脉命神经和洞玄经的三道基因锁都打开。可惜这个美好的愿望因为白灵霜的到来而彻底破灭。十六弟，有没有兴趣到我的夜魅城去坐一坐？白灵霜笑盈盈地看着韩森说道。夜魅城我当然想去，可惜口袋空空，没有去的资本。韩森知道这个女人找自己准备好事，不知道又在打什么主意。雪儿和美酒都已经准备好，今天我这个做姐姐的请客。白灵霜笑道，既然如此，那弟弟我就不客气了。韩森眼中闪烁着贪婪之色，虽然并不想去，不过白灵霜既然来了，肯定不会空手而归。既然怎么都要去，还不如爽快一些，免得被白灵霜看出破绽。一个小时后，夜魅城最豪华的顶层包间内，韩森靠坐在沙发上，一手搂着雪，一只手拿着酒杯，惬意地看着白灵霜。师姐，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送了这么多的好子给我，不会只是想要和我叙叙姐弟情这么简单吧？再过一些时日，就是我们这些皇子皇女的大考之日，不知道十六弟你有什么打算？白灵霜并没有直接回答。韩森灌了一口酒，大手在雪儿的香臀上捏了一把，菲菲一笑，我能有什么打算？我不过就是一个异宠领域的王级而已，皇子皇女之中不乏半步神话，还有神话级的无上存在，我又能有什么打算？白灵霜眼底闪过一丝厌恶，脸上却是带着微笑。那也未必，大考只是父皇为了检验我们这些皇子皇女的修行进度而设，未必一定要拿第一，只要能够在大考之上有所表现，父皇看在眼里，记在心里，少不得会有奖励。顿了顿，白灵霜又接着说道，这些时日十六弟你的进步有目共睹，若是在大考之时再有些表现，想来一定能够得到父皇的重视，得到大量的赏赐也很正常，我可不敢那么想。韩森魂不在意地说道。白灵霜盯着韩森看了一会儿，才正容道，若是你真的无意争夺大考名次，我倒是有一条财路与你分享，不知道你有没有意愿。我现在什么都缺，最缺的就是才之一子，师姐请说。韩森立刻来了精神，白灵霜脸上顿时露出了笑容。你应该记得大考之中有登化骨山的这一项，那化骨山对一般皇子皇女来说危险重重，除了已经晋升神话的四哥和三姐之外，其他诸多皇子皇女就算是太子，恐怕也很难保证一定能够登顶化骨山。可是十六哥你却不同，你有帝文护佑，一定能够登上化骨山的山顶。师姐不妨直说。韩森微微皱眉，你助我登顶化骨山，想要什么尽管开口。白灵霜收敛了笑容，一脸认真。韩森没有立马答应，表示自己需要好好考虑。一个小时后，从夜魅城回来，韩森一路上都在考虑大考的事情。大考是对于皇子皇女实力的考验，有一些是考验一个团队的整体实力和皇子皇女的指挥能力，可以带着骑士一起参加，但是还有很多项目都是对皇子皇女自身实力的考验，只能皇子皇女亲自参加。就比如化骨山的登顶考验，化骨山是帝皇之城三大奇山之一，虽然不似极山那么凶险，不过却也不是那么轻易就能够登上顶峰的。登化骨山实力只是一部分，更需要勇气与毅力。此山之所以有化骨之名，所指并非化骨巨毒，而是说即便是天生傲骨，也会在此山间被化得点滴不剩，最后只能在山前低下骄傲的头颅。韩森还未走过化骨山，难以弄清楚那到底是怎样的一股力量，竟然能够消磨勇气和毅力，让一个骄傲的生物在他面前低下头颅。不过据白灵霜所说，拥有傲骨二字地纹奇异的皇子皇女登上山顶的几率会大幅度提高。韩森身具诸多地纹护佑，其中就包括傲与骨二字，他登上化骨山山顶的机会应该很高，所以白灵霜才想要出高价让韩森帮助他一起登顶化骨山。白灵霜之所以这么想要登顶化骨山，为的自然不只是白皇的赞赏，而是那化骨山顶也有一些好处，只有走到山顶才有机会获得。至于是什么好处，白灵霜没有说，韩森也无从打听到底那化骨山的山顶有什么东西。韩森正在思索之时，通讯器却突然响了，看了一眼发现是一个陌生号码，他冒充白翼，但是以前的通讯号码却还留着，只是一直没有和日食星的人联系，以免被黄极族查出什么。现在突然有个陌生号码打过来，让他不由得微微有些疑惑，犹豫了一下还是接通了通讯，打算先看看是谁在说。通讯接通了之后，通讯内就跳出一个清秀女人的全息影像。你是？韩森有些疑惑地问道。我是宁月，方便说话吗？女人的声音很清脆悦耳，可是说出来的话却让韩森大吃一惊，张大了嘴巴，半晌没有合拢。